说吧。强哥，小丽那边有消息了。哥，我找了个人，他说他能把这事给办了。人可信吗？去吧。小军，小军，哎，你他娘还说不说啊？都等着呢。我就知道你还听我说的评书。少他妈废话，赶紧的。上文书说道。正是那只令人胆战心寒的吊睛老虎。只见它的额头上方方正正的写着一个王。这老虎还琢磨呢。屏幕上这个人叫许志海，训可县人，是大新屯枪支走私案的主要成员。4年前，他从部队转业，回到临河，在工商银行做运钞车的押运员。根据我们掌握的情况，这起案子和之前几起枪支走私案一样，都和境外某些犯罪组织有关系。我怀疑，许志海贩卖的枪支就是境外组织提供的。这几年，中俄两国的边境线上，走私贩卖枪支的案子
有明显上升的趋势。如果这批枪支落到不法分子的手里，后果不堪设想。情况确实挺严重的。这次大兴屯走私枪支的案件，走私的枪支数目巨大，而且在人员上也有所增加。所以，组织决定派你到俄罗斯布拉格维申斯克执行特殊任务。你要设法找到走私枪支的团伙，并潜伏在他们当中，弄清楚这些枪支的来源和走私方式，并查明这些枪支进入到国内以后的去向。是。鼾声如雷的大帅，他是何许人也？王海到，赵英俊到，李桂荣到，刘培到，王长顺到，张猛到，许志海到。在部队的时候，许志海是一名优秀的较枪员，熟悉几十种枪支的性能，并且能在不同型号枪支击发的一瞬间，通过手感和听觉，准确判断出枪支在装配过程中各部件之间的公差参数，从而确定枪支是否合格。他的判断失误率在3%以内，几乎从未失手过。但是人就有弱点，他的弱点不是在性格上，而是在生理上。就在他从部队转业的前1个月，不知什么原因得了癫痫病。徐志海，你可能不懂法，我告诉你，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151条第1款之规定，你涉嫌走私武器弹药罪，证据确凿，而且情节特别严重。按照规定，对你的量刑上限是死刑。审讯的时候，许志海曾经发过一次病，样子极其恐怖。最后，李龙江不得不终止审讯。一念天堂，一念地狱，说的就是许志海这种人。他本来可以成为一个十分优秀的战士，最后却成为了穷凶极恶的歹徒。但无论怎么说，许志海这个人不简单，一定不好对付。
个啷，哒啦啦哩个啷，哒啦哩个啷，哒啦哩个啷，哒啦啦啦哩个啷，哒啦哩个啷，哩啷哩啷哩哩啷，当当当当当当当。哟，这是有件没处使的衣服死较劲呢，啊？哎呀，这衣服好可怜呐，都给拧碎了呀！给，滚！这好歹的东西，一帮屌人！张律师，大半夜的折腾什么呢？我想去一下洗手间呀。去洗手间带箱子。我怕把行李搞丢呀。快拿着，快拿着，别丢了。哎，不是，我真的只是去洗手间呀。哎，强哥，张律师大半夜的拿着个箱子跟我说找厕所呢，蒙谁呢？你他妈是想跑吧？不是，强哥，我觉得宋林兄弟应该是有一些误会，我真的是去找洗手间的呀。张律师，别扯什么厕所不厕所的，我只问你一句：胡副省长的公子找到了吗？强哥，你不要这个样子，我找到了，他让我给你带个话。强哥，你听我说呀！这个我知道了，我把婚姻要钱的事情跟你说了，我这半条命也就没了，是一条命。这个，这孩
这个事情确实是难办。他犯的是走私枪支罪，在国内那是重罪啊！而且我找人打听过了，志海在监狱里面那是重点羁押的犯人，办保外比登天都难啊！强哥，你的心思我知道的，所以我才挖门盗洞的。找到了这个胡副省长的公子，把他介绍给你。大事情就是要大人物来办，这话没毛病吧，强哥？这小子满嘴胡扯。你们俩当着我的面从我这儿拿走了200万，说不出10天，志海就能保外，有这事儿吧？结果呢？钱没了，人也没了，姓胡的电话根本就打不通。我让你把姓胡的给我找过来，你嘴上答应，半夜里起来跑路，松林把你抓回来，你又红口白牙的跟我说，还要200万，啊！不是小哥，这一定是个误会啊！误会个屁！我告诉你。我弟弟志海要是被判刑了，我杀你全家。张律师，钱我可以再出，但有个条件，10天之内，你把胡斌领到我这来，我要当面和他谈。我听明白了，听明白了就好。我吧，不会。强哥，你说小李找这人靠谱吗？我怎么感觉跟骗子似的？这事本来胡斌是要跟我一起来见你的，但是他现在是在熊瞎子岛跟俄罗斯人谈判，他抽不开身呀。他说我告诉你，这个钱是给省检察院具体办事的人，都已经说好了，只要钱一到，立马就可以办呀。小李。他们就是骗子，咱们也得信。他们把我当傻子耍着玩儿，我也得信。我这当哥的别无选择。我让你查的人有线索了吗？哥。线索没有，但是我想了，高密的人
跑不出这3伙人里。哪3伙人？第一伙人就是咱们自己身边的人。我想过，木材厂的工人什么都不知道，不可能。我跟小丽都是从小跟你的，我们俩就是扒了皮你都认的，也不可能。老胡头跟大斌子出事的时候不在，提前1周就进山收原木去了，也不太可能。这第2伙人就是志海那帮人，但除了志海，其他人都死了。你想有告密的人自己被打死的吗？不现实啊。有道理。再剩下，就是阿穆尔州边贸城开建材商店的那个乔福海，他们管他叫海哥，佳木斯那小子。都是老朋友了，你们不要太过分了。他，之前咱们不是抢过他1次货吗？出货的时候好像让他查着了，一直喊着说报仇，估计明了不敢来，是不是跟我们玩阴的了？把枪拿回来。Нет, сначала деньги. 都是老朋友了，你们不是有点太过分了吗？海哥，这是规矩。不就买你们几条破枪吗？还他妈规矩规矩的！你们先看钱，我们再拿枪。你，还有1把呢，喏。钱都拿了，闪吗？你有多大把握能确定是乔福海干的？多大把握不敢说，但是也想不出还有什么其他人了。你把他约出来，我跟他谈谈。哥，我先去吧，我怕你去了这小子玩阴呢。就他，哎呀，我的枪呢？啊，我枪呢？哎呀，这帮王八蛋呢！王八蛋！
你们他妈算什么将士？你们要找的我出来！来呀！叫他感恩。孙姐，琳琳，年轻真好啊！你真是太漂亮了，这简直是出水芙蓉啊！连我这个女人看了你都动心啊！孙姐。你太有眼光了，品味那是相当高。琳琳，你说你啊，就你这形象，你这气质，要是拍点视频发到网上去，肯定是大火。孙姐啊，你听说过一句话吗？你睡前想到的一个人，和你睡醒之后想到的那个人，不是让你开心，就是让你难过的人，这就是所谓的眼中泪、心中事和梦中人。没懂。哎，你今天穿这么漂亮，你干嘛去啊？我有约会，很重要的约会。你画的这枪我认识，这是954突击步枪，对吧？这种枪使用5.8毫米的步枪弹，穿透力强，而且在点射的时候精准度特别的高。李局，蓝琳琳奉命报到。3年没见了吧？3年多没见了，时间过得可真快啊，李局。3年多时间，您一次都没有召见过我，有的时候我都怀疑，我还是不是人民警察？委屈了？不委屈，等待是我的工作。这次找你来是因为……李局，有新任务了。哥，
真杀人进来的。哎，你听着没？也真是。他们说我杀人了。你呢？多大了？我21个。怎么进来的？我告诉你一个，我是林业大学的学生，有一次喝多了，进错宿舍了我。赶快出来！张门，到，出来。姐，我知道你们相互认识，但我还是要正式介绍，蓝琳琳，临河市职工医院的外科医生，同时也是临河市公安局的侦查员。从今天开始，蓝琳琳同志正式加入这次任务。你们一明一暗，互相配合，在关键时刻宁可牺牲自己，也不能暴露战友，这是纪律，明白吗？明白。明白。你好，我是张某，希望咱们这次精神工作打赢这场仗。你好，我是蓝琳琳。我知道。这次的任务，省厅的相关部门已经和俄罗斯阿穆尔州警察局取得了联系。你们一定要严格遵守当地的法律，不可逾越执法界限。是。根据公安部国际合作局掌握的情况，国境线上走私毒品、枪支的犯罪已经和某些恐怖组织关联，形势不容乐观。打击边境线上的跨国犯罪是包括我国在内上合组织成员国的重大责任。徐志海目前情况怎么样？我监狱这2个多月，想过各式各样的方法接近徐志海，但都失败了。他根本就不给我打闪的机会，迄今为止就跟我说过一个字：滚。不顺利是正常的。徐志海这个人，心理素质比一般的犯罪嫌疑人要强悍，想要征服他，肯定有难度。徐志海这个人空闲的时候就埋头画枪，他能画出各式各样的枪。甚至把各类枪支的零部件都画得准确无误。他空闲的时候不跟任何人交流，除了早上点名的时候说一声到之后，其他时候一语不发，就像个哑巴似的。李局，所以想撬开许志海的嘴，可能有点难度啊。许志海是关键人物，有难度，也要想办法拿下。是。